接下来是一对年轻的情侣，他们碰到了什么问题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他父母还是不同意我们，所以让他去相亲。我也不想为难他，所以就同意了。但是我没想到我的理解却成为他放纵的理由。我相亲也是迫不得已的，我和他说了，我就是走个形式应付一下父母而已，我又不会真的和别人在一起，他为什么还要和我一直闹来闹去呢？闹什么闹呢？他和别的女生一起看电影又吃饭呢，然后还发暧昧消息，我心里能舒服吗？他和前女友也暧昧不清，纠缠不清的。他能和追求他男生一起去看演唱会，他出去吃饭也带别的男生，他做的就很好吗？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和他继续下去了，没想到他竟然这样对我，我现在真的感觉我在他心里面就是一个备胎。在恋爱期间，其中一方还要去相亲，另一方的心里是如何承受得下这么大的屈辱的呢？让我们掌声请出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许23岁，来自河北，是一名职员；女嘉宾小思21岁，来自河北，是一名学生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，你们俩过去是一个学校的。我和他是大学同学，然后他比我大一届。师哥。然后呢？我们在那个学生会认识的，现在我已经毕业了。等到毕业之后呢，然后我父母觉得吧，我现在已经工作了，并且工作还是不错。父母觉得他现在还没有毕业，以后呢工作不一定会和我在一起所以父母想在家找一些知根知底的，然后他们比较熟悉的那些安排我相亲。安排之后呢，其实刚开始他也比较理解，我给他说了之后。我说你还理解？因为他跟我承诺，他说他的父母不同意，等我毕业之后，然后就是去他那边找一个工作，我俩只要心在一起，然后以后父母可能会同意，他是这样答应我的，还给我承诺了好多。那我就想，我理解你们，他一开始相亲，他跟我说了，我心里虽然不舒服，可是还是让他去了。可是后来呢，发生的事我就感觉我现在是个备胎一样。你被废了？对。其实不是这么回事，我去的话完全都是父母强行安排我去，我也没办法拒绝。父母强行安排你去？对。怎么强行安排的？就是要求我是必须得去，不去的话他们两个一直说我一直闹。你去过几回？2、3次吧。见过几个？3个吧。因为见完之后嘛，因为我有女朋友嘛，我找各种理由我就推辞掉了。推辞掉之后父母就认为不合适，然后就一直安排。那现在又安排了几个了？就这几个。就仨。对。他开始跟我说应付应付而已，我就信了。可是后来我也信了呀，他不说没事吗？可是后来发生的事让我总觉得我自己被骗了也似的。后来发生了什么？姑娘，你跟大家说说。他跟那相亲的对象又是吃饭又是看电影。我觉得去相亲了之后，你说能做什么？2个人见面之后，你说不能一直傻待着是吧？总要做一些事情，吃个饭看个电影之类的。不是你这相亲相多长啊？就一般都是一起吃个饭呢。然后吃完饭之后，当时有吃完饭还不走啊？当时是女孩正好是电影上《小时代》，她说她想看，我说我没有办法推辞嘛。不是怎么没办法推辞呢？你可以跟她说，我有女朋友啊，我父母逼我来的，对不起啊，请你吃顿饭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就走了吗？他没有推辞。我觉得这么不好意思给人家说嘛，我有女朋友了，我还去感觉欺骗人家一样就我没有办法。你说我没看上你，这事情得回去之后，我配不上你。这事情得回去之后呢，然后给父母说不合适，然后父母再通过介绍人让我再给他说就可以了。他跟人家相亲对象看电影吃饭这个事他都没有告诉过我。他一开始那你咋知道的呢？因为我用他的账号上美团买东西，就发现之前的订单有2张电影票，我才问他才跟我说的。要不我还一直都不知道呢。其实我这事情，我觉得就没有什么，去了之后看个电影而已嘛，并且我又不是自愿要去的，每次我还都拒绝了。每次去过几次？对啊，你去过几次啊？看电影就是这一次，我说是每次呢相亲之后我都拒绝了，没有说和谁继续交往之类的，因为我有女朋友嘛，对吧？然后我觉得他做的有一些事情嘛更加过分。他还做了过分的事情。对，有一次我们2个一起以前学校的一个朋友，我们2个都认识，然后就是去他那儿，他去火车站接那个人的时候，
居然还带一个男生。然后后来之后那人回去之后就问我是怎么回事嘛，我带那个男生然后我就知道这件事情了。我大晚上的那个同学让我去接，然后大晚上的你就可以带一个男生去。大晚上多不安全呀！火车站，这我也是为了我的安全着想呀。我带一个男生去陪我一块去怎么了？我觉得我们很正常。并且那个男生以前还追过她的。他都告诉过我，现在他又不是不知道我有男朋友，他知道我有男朋友，知道有男朋友，他还纠缠着你，并且你还他什么时候纠缠我？你有事情还带着他，你知道我会怎么想？我只是让那个去火车站和让他陪我一起去。等于你晚上到火车站接人，你觉得不安全，你找了一个男生做保镖，对，我不觉得过分啊。就是我觉得我们女孩子晚上去火车站，这就安全，找一个男生陪着嘛，这有什么呀？对，相对来说就是他就比较那个不正常了。他干嘛了？他不正常？还是他那相亲对象呗？他和那相亲对象，他们两个在那个空间留言板上或者是 QQ 评论上，然后他就留一些特别暧昧的话。两个人认识之后，然后我觉得这留个言呢，或者是评论一下，说之类的。多正常，大家都有过这样的现象。你都留了什么话了？他那次我看他留言板，然后我就发现一个女生，就是老在他的留言板上留言，我就去看了，然后我就发现那个女生的空间发了个自拍，他给人家评论说宝宝你又变漂亮了，你叫谁宝宝呢？你能忍吗？崔磊老师刚才就说嘛，吓死宝宝了。我觉得现在大家称呼一个宝宝，吓死我这个宝宝了。我觉得你就是在强词夺理。其实我觉得大家现在说个宝宝多正常。刚才涂磊老师不也是自称宝宝了吗？啊，我没称别人是宝宝，我称我自己是宝宝不行。那他如果平时自称宝宝的话，那我称呼一下宝宝，我觉得也还有什么吗？通过这些事，我就觉得他一点也不重视我。然后在平常呢，我们原来不是异地恋，后来才。异地恋嘛，然后开始异地恋的时候，他对我的联系还挺多，我每天都视频聊天。后来就改成短信啊，他说视频多麻烦呀。视频不是因为那个拆迁的时候网线断了吗？那你网线断了，那你电话费也没了，你交不起电话费呢。2、3天都联系不到你。现在那个从今年过完年之后，我开始实习完一直到毕业都在这里工作。白天工作比较累，晚上的时候我还要学习，可能时间会少一点。但是也不妨碍你相亲呢。有一次那个我好不容易嘛，不太忙了，我请个假，我说去看他。结果呢，到那之后呢，我扑了一个空，他去和那个就是刚才那个男生，刚才说的那个男生，他和他一起去北京看演唱会了。你们俩可以啊？不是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么复杂。其实我不知道他来，然后那个男生你知道他来，肯定你不会去啊。对呀，才对呀。对呀。是那个，你不知道我去，但是你去看演唱会我就知道。我看演唱会我也不知道。我看演唱会不是你想的那样的好吗？他知道我喜欢 XO， 然后他之前就买好票了，买好票跟我说，那去看演唱会吧。票都是人家给买的，你为啥不给买呢？他根本都不喜欢我追星，他不喜欢我。你说我能喜欢你追星吗？他手机里边存了那个1000多张金钟人的照片。然后一天能翻2个多小时。我是今日娱乐嘛，我没事干的时候，我今日娱乐怎么天天有戏呢？他是金钟人女朋友，他是金钟人女朋友，那谁是我女朋友？那个看电影那个是你的女朋友，宝宝是。追星只是一个娱乐嘛，你还和一个看不见摸不着的人过不去啊？是我不跟他过不去，但是和你一起去看演唱会这个人呢，这根本就是不正常了已经。我问啊。是买了1张票你去的呢，还是买了2张票你们俩一起去？他买了1张票，他因为知道我喜欢 XO，然后因为我在那个老是在动态里边或发一些他们的照片什么的，他给我买了票，正好说他说让我去看吧，抢到票了，因为我真的是非常喜欢他们嘛，然后我就说行，那我去看，但是这个钱我会给你的，等到看完演唱会之后我就给你，我还给他，我不是白看的，然后我们就去看了呀。你们就去看了？不是说只有1张票吗？是那个男生也跟他一起去了。他跟着我去了。他陪着你去，对，你自己进去看。哎，你这个男朋友怎么都做不了这么好呢？主要是因为他不喜欢我去找他了，可是我找他去，他已经走了。那你们俩今天来这儿干嘛呀？这互相咬来咬去的，你说他不忠，他说你不忠的。我这就是想着来，我就想听他内心的真实想法，他和他的那些相亲对象到底是怎么想的。如果他把真实想法告诉我。就是咱俩就是能在一起就在一起，不在一起谁也别耽误谁。你们俩异地多久了？半年多。从开始我过完年之后我就开始实习了。
哦，对，我就不再看来对于有些爱情来说，空间真的是个问题啊！老师们，你们看看这对应该怎么办吧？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这么一个短暂的半年的异地恋，就有这么多的问题出来，那这其实就分手呗。女孩就是觉得得要一面，让所有人都知道，分手是你的问题。相亲去了，你跟宝宝看电影去了。其实你之所以站到这儿，第一呢，为自己解释一下；第二呢，也攻其不备，你不是那么干净的。女孩的确，你也是有让人说的把柄。就算你和那个男孩追求你男孩没有任何的关系，但是你这么做也很不道德呀，因为你明明知道他喜欢你，明明知道他追过你，现在还是想再追求你。而且是他知道我有男朋友，然后他也不打算再追求我了，只是我们他不再追求你，他是没有说，他做了呀。如果他不喜欢你，他陪你去火车站干嘛？如果他不喜欢你，他陪你到北京看演唱会，而且他还不看，只让你看。然后其实你也对不起那个请你看演唱会的男孩啊！你明明心里没有他，你明明自己有男朋友，你还要占别人的便宜。那钱给人家了吗？给了呀，看完演唱会之后就给他了。哦，那你有没有利用人家啊？你有没有把他当成备胎呀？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。其实就这两件事，我有一部分的私心就是想让我男朋友多在乎我一点。你别逗了，你要想让他多在乎，你就告诉他，我今天要和谁去火车站，我今天要和谁去看演唱会。两位，既然都不真诚相待，既然都有欺骗，又不是那么的爱，何必要在一起呢？异地恋就是费电、费钱、费时间，耗费彼此的能量。你们两人在一起多长时间？1年多。1年多的时候，在没有分开之前有这些事情吗？没有。那么现在为什么有了呢？就是因为你们两个人距离拉开之后，因为环境改变了，所以你们两个人的内心做出了本能的一种反应。不管你是去相亲也好，你说是父母逼着你，但我相信内心中一定迎合了你的某些想法。你内心中一定也有想尝试改变一下这样的，因为你不适应或者是不能接受异地恋，你其实也是如此。解决你们之间其实最有效的问题，就是两个人以后有没有可能还在一起共同在一个城市里去生活。如果有的话，我觉得今天两个人可以走得近一些。但是如果彼此真的规划都不在一个城市里，我觉得我跟曲老师的意见是一致的，就没有必要再耗费能量，因为你依然还会发生这些事情，因为你的父母还会逼你去相亲，你的女朋友永远不可能到你的身边，所以你的父母还是在逼着你。偶尔赶上一个那天特别特别好的，比他真的强很多的，或者是有一天你遇到了一个陪你看电影的，或者是看演唱会那个人真的比你男朋友更好的，或者是不如他的，但关键是他能陪在你的身边，你哭的时候能给你递纸巾，你冷的时候能给你披件衣服，你饿的时候他能请你去吃饭。但是当你冷了，当你饿了，当你困了的时候，他在遥远的地方给你打个电话视频是不解决这个问题的。所以我说，如果两个人不能在一起，不要彼此伤害，彼此留个好印象，也许若干年之后还能互相生宝宝。我一点都不相信在如今这个年代还有异地恋。高铁这么发达，飞机只要几百块钱经济舱，你们难道穿越了千山万水，生离死别去爱吗？可以在一起的呀，不就是一份工作吗？你在学校吗？对。对呀。他之前就是老是说他工作忙，没有时间来陪我。如果要在一起，付出的代价并不需要多少啊，不就是几张车票吗？几张飞机票吗？所以异地恋根本就是假象，尤其是在今天这个年代。所以说，其实说白了，没有那么喜欢嘛。我就不明白现在的年轻人，虽然说我们不用道德的枷锁去封锁你们，但是怎么就那么不讲究了呢？就那么没有一点这个对爱情的一点要求和洁身自好了呢？就那么寂寞？如果那么喜欢就过去就是了。还好意思在这个舞台上说我跟宝宝看电影，还好意思说是我父母逼着我去的，还好意思说我是迫不得已而为之。
好意思吗？一点都不好意思，拿枪指着你头去啦。如果你要是真爱他，你是如坐针毡，吃也吃不下，是电影更别看了。实际上你还是蛮享受的。如果你不享受，我不觉得你可以待过超过10分钟，面对一个跟你毫无关系的女人，害人又害己。你也是一样的。如果你内心但凡是有一丝牵挂和愧疚，你也不会跟那个男生走那么近。所以你们俩好意思在这个台上说喜欢对方，男生尤其是说的有意思，说想来想去还是你好，是吧？那你是思来想去还是你不错，没意思。这后面有人说备胎，我倒是觉得你们连备胎都不如，顶多是1000斤顶。喜欢就好好处，没有那么喜欢，也没有谁强求你们。但是人得自重，尊重别人，也尊重自己，更尊重彼此曾经发生的感情，别把以前的那点东西也抹了，那就太晦涩了，好吧？我给你们提一个要求吧，在你们最后表白之前，我想让你们俩做一件共同的事儿。你们谁能帮我回忆一下你们俩是怎么好上的？我们就是在学生会，然后每天一起工作，然后时间长了，双方觉得对方都挺好的，然后就自然而然走到一起了。当时在一块儿的时候还是很好的，两个人一起工作完了之后，一起然后吃个饭之类的，平时有时间了嘛，图书馆看个书之类都挺好的。此刻回忆这段的时候，内心是什么感触？我就想之前那么好，后来的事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因为没有珍惜，因为没有坚持，因为没有好好去爱，都有责任。没事儿，年轻人都有机会，想重拾就重拾，不想重拾，当成一段美好的经历，放在心里去回忆就好了。剩下的时间留给你们一起进入柔顺拉芳黄金60秒。可能我以前是给自己找理由找的是比较多，考虑你考虑的应该就少一点。我觉得我也是有一点自私。然后其实相亲这件事，就像刚才老师们说的，其实我可以各种理由，然后推到了我可以说工作忙之类的，然后可是我去了，现在一想确实是不应该的。你每次都以工作忙说你没时间，各种也不跟我沟通，我跟你吵架你都不跟我吵，你嫌我烦，所以咱们之间沟通就更少，什么都不对。是后来可能是有我的原因吧，可能后来沟通就少一点。以后工作这些事情我觉得虽然重要，但是你也很重要。对不起，时间到。谢谢两位啊，最后这不是挺坦诚的吗？啊，谢谢你们，请回。一对年轻人半年异地恋，一段感情在这个期间